安息竹藤边。中国人爱竹，中国文人宁可食无肉，不可居无竹。中华传统工艺安息竹藤编，将竹藤编织成各种各样的精美器具，让竹常伴人们身边。安息县竹藤编工艺历史悠久，早在宋元时期就十分普及，人们大量使用竹藤编制农具、茶具等生活用品，形成了竹箱、斗鸡、蒸笼等多种竹编工艺。竹藤编的主要原料是毛竹、木料和各种藤类。编织过程中，纵向的线条为茎，横向的线条为尾，相互挑压交织，纵横交错。通过立体或平面的编织技法，时而密织，时而疏织，延伸出众多编织花样。看，这件竹藤编作品《云锦屏》，由薄如纸片的竹篾丝编织而成，结构优雅结实，花纹立体细致，充分体现了安息竹藤编工艺精致美观、大方实用的特点。千百年来，安息竹藤编不断突破创新，不仅成为了当地的支柱产业，更让古老的技艺在今天焕发出蓬勃活力。